大家好，我是 Gleb， 今天要来分享给大家的一款新款的手表，来自于立陶宛国家 Vostok Europe 这个是手表它的包装盒我们现在来开箱给大家看，这款是什么手表呢？来，各位仔细看，这款手表它的造型非常的独特，今天一定要来好好的介绍一下。这款就是纪念人类的原子时代。我们知道原子时代是在1942年开创了人类的原子时代这是一个伟大的科技。那立陶宛的表厂呢，他最喜欢他的表款来纪念一个伟大的科技那这只手表它的设计的理念的灵感就是来自于原子时代就是跟原子有关系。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只手表它的独特性到底在什么地方来，你看一下当我们呢购买这只手表的时候呢，它有这个塑胶型的这个防潮箱盒就是放这只手表。那这个手表呢，把这里面的海绵全部拿起来组装，重新组装，它可以分为4格。1、2、3、4这个要拿起来组装，就每个会跟这个一样，它可以放置4只手表，而且这个手表呢，它是可以防潮、防水的有的人专门把这个拿来放那个相机的镜头所以光这个盒子它就非常有质感之前做红色的，这次要做之前做黑色，现在做成红色的那这只手表到底特别的地方在哪里呢？我要仔细介绍它的细节给大家看如果说各位只看这只手表会觉得说没什么嘛，就只是一手表。但是如果说你看仔细一点呢，你会发现这只手表在制作上呢，非常的特别，跟外面的手表啦。非常的独特，反正就是说它的细节绝对让你意想不到那我们先来介绍给大家听第一个，首先一般的手表不外乎是圆形、方形嘛。那这只手表是什么形？不规则形状因为我们知道圆形那个原子它就是一个不规则形状，所以这只手表在设计上呢，也就是不规则那什么样不规则了？第一，我们来看一般手表圆形，然后我们看这个9点钟位置跟3点钟位置，9点钟位置这边是平面，那3点钟位置这边是突出，有没有看？光这里就是不规则型那这个地方呢，它有个用途，就是说我们表冠在这个地方，它这边突出的部分它可以保护这个表冠不会说这个手表我们在佩戴的时候呢受到撞击这个地方容易会歪掉啦或断掉等等，所以这个是有保护作用二来是它的造型特别，再者它的玻璃是圆形，它的表框不规则，但是呢上面的这个表圈它是做八角形，有没有看到八角形？玻璃又是圆形那我们再看它的面。它的面树枝面里面又是做八角形，框八角形，树枝面八角形，玻璃是圆形。好的，那里面呢？里面这个黑色的部分呢，它是做圆形的。好了，来了来，那再者我们再看它是做立体灯管就是穿气灯管，据说这个可以自发光10年以上。那穿气灯管，你看我们从侧面来看呢，它是先将金属圈固定在表圈的表面上，然后再穿气灯再把它镶上去所以说形成一个非常立体、非常漂亮、美观的一个那个夜灯指示所以这个非常漂亮。那再者我们看到它的表针，你看它表针还做透雕，你看透雕从表针可以看下去下面的面盘做透雕。那表针上面这边镶了一条穿气灯，这个是穿气灯这是第二独特地方。那再者呢，这只手表。它是由2个表壳去组合而成的，很特别吧？一般手表不外乎就是一个表壳，那后面就是一个底盖，把它锁上去。这是2个表壳去组合的，我们来说给大家听你看第一个，它是先制作出这个八角形的表壳，好，那八角形的表壳做好之后呢，在外面再做一个镂空的不规则表壳，好，然后再把这个不规则表呢直接套在这个中间上面所以我们我这边有一只手表把表带拆掉了，我们用这只来介绍一下你仔细看它是这样子设计的，你看这边一个表壳，你看它这边有接缝在这边，有没有接缝？好，中间它先做一个表壳出来，外面再套一个不规则的形状那这样是2个表壳组成的。那首先呢，它这个套上去呢，由这个龙头的套管这个地方。它将整个表壳固定住，那后面这个地方呢，它是靠这2个铆钉把它固定，这个外面这个表壳跟里面的表壳固定，然后再用这个装饰的这个圈圈比较漂亮，把它套起来，就形成一个装饰作用。它不但有固定作用，外壳是做装饰作用的所以这是蛮特别的一只手表，2个表壳组成。好，再来玻璃呢，它是采用日本的 K1 水晶玻璃，它是做什么形状呢？圆形，但是从侧面看呢，它是做有倒角你看它是做3个面，首先中间平面，到这边的时候它是倒角下来的，所以形成一个什么？你看这边倒角，这边一个斜面，这边一个斜面，中间是平面，这边是平面到这边为止是平面，然后这边是倒角下去，所以说这个玻璃有倒角，非常特别。
哦，这样的一个手表构造实在太复杂了，在制作的工上非常费力。好，那再来呢？还有从侧面来看也是不规则，你看这边。它这边比较突出哦，这波浪它是波浪形嘛，对不对？这个波浪比较高，侧面来看这个波浪就变低了。你看从这边到这边就变低了哦，所以连外观外围也是做不规则型的。你看哦，在制作这款手表设计的人真的是非常用心。然后表壳这边有写限量啊，那整个立陶宛做出3000只，那这是编号第19只。那这边还有什么？哦，图腾原子的图腾。好，背面做镂空。那镂空呢？它还是做什么？蓝色的，蓝色镂空。为什么？因为它是搭配蓝色表带，蓝色面，所以就用蓝色的镂空。那从背面，它直接镶上这个原子的英文字，还有这个原子的图腾。所以在设计上非常特别。还有再来我们现在就是说，它整个表带装上去的时候，它是这样子的形状。你看，各位看一下，它是这样的形状，这样的形状。它的好处呢，就是好佩戴。你看假设我这个手表戴在手上，它是这样子的。你看。因为它这个地方它是立起来的，有没有？一般表带放在桌上，它是这样垂下的，对不对？它是这样立起来的，有没有？立起来这个设计呢，它在佩戴上非常方便。你看，我们在戴的时候不会说因为这样子在戴的时候不小心掉，你看它是蛮稳固的这是设计配合我们这个人体力学，我们手的这个外围然后让我们佩戴舒适。好，那再来很特别这个手表造型这么特别，有人说，它像什么？它好像一个动物像什么动物？来，我们来看一下，好特别。你看，我们从这样背面来看起来，你看这是我刚刚发现的，很像个动物。你看，4只脚，头在这里，这样像什么呢？好像像一个乌龟或是某种动物，对不对？像个动物，乌龟，对不对？非常像，对不对？好，那我们从正面来看，对不对？你看，好像一个动物的造型虽然它是原子设计的动物造型，所以说这次手表真的是与众不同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表带的部分它的表带真的是一定要用它自己的表带它有附两款表带，牛皮表带，还有这个潜水的细胶表带。好，那如果说，当然我们建议就是说秋冬春天冬天反正不容易流汗我们来这个不容易碰水，我们就皮带夏天游泳容易流汗，我们就是把它换成这个细胶所以说这个它这样设计是真的是蛮方便。好，那这个表带在安装的部分呢，给各位看一下第一个，它很特别的地方也不像一般的手表就一个表带这边就平行嘛就是直接是平的，直接装上去，它不是，它非常用心，它做成这边一个长方形凸出来的，你看它故意把它车出这块出来，原因就是要固定这一块，这里就是长方形的凹槽。这也是凸的部分，让它在组装这个表带的时候，它刚好这个突出的部分刚好是填补这个凹槽部分，这样固定住呢，整个表带就非常的稳固。你看，整个非常稳固。它的这样的特色在哪里呢？这样的特色，这表带就不会这样晃来晃去。一般我们传统表带呢，在装上去的时候，它可以这样子有弯，要往上弯、往下弯都可以，对不对？那这样有时候会觉得说这样子。不好戴，不好看，它是固定住。你看整个表带都觉得是非常差丝，因为我们在佩戴的表带的同时，本来就希望它是往这个方向，容易扣嘛，所以它设计上独特不一样的地方。好，接下来我们来看这只手表，它有什么功能呢？第一个，它是防水200米了潜水没有问题。然后下面这边的字很小Made in 哪里？这是立陶宛立陶宛很多人应该都不知道怎么念Lithuania。Made in Lithuania 就是立陶宛这个国家，东欧的国家很特别的一个国家。想不到这个国家呢，在制作手表也非常有一套，而且那手表呢，一个小小的一个东欧国家，那手表可以做到这么出名，尤其它在每年的瑞士表展都去参加所以这个手表能见度真是蛮高的。好，那这手表怎么使用呢？来，我们来看看第一个，它除了有停秒功能嘛我们一般这个龙头就是表冠刚打开的时候，手表盒打开的时候，它是锁起来的，锁起来状态就是潜水。要打开怎么打开呢？它就跟我们喝矿泉水的瓶子一样，瓶子开哪一边就开哪一边首先我们就把它拉开，转开。那转开之后，它里面有个弹网它有个弹网自动推出，我没有拉只有打开而已当你这只手表在佩戴的时候动力不够，这是自动机械表。好，那我们可以打开，先转个5圈，1、2、3、4、5假设你要佩戴，转个5圈就够了，因为自动发条是转不结的。好，这样就可以佩戴。好，接下来呢，我们要先调日期，怎么调？再拔出一小格，你看前面是5号，对不对？6号、7号、8号、9号，有没有？
这就是快调日期。那这边还有一支24小时的指针呢哈，这个指针有什么作用呢？其实这个指针哈有2个作用。第一个作用呢，你可以当成白天夜晚来使用。假设你现在人在台湾，那当然你从这个指针，你可以区分现在是白天夜晚。比方说现在是3点，它显示15，那就是下午哈。这是第一个在台湾使用。第二个呢，假设你今天人在国外哈，你需要2地时间，就是 GMT 2地时间。那台湾的时间跟德国的时间是差6个小时，这时候怎么办呢？我们可以调这支针，你看哦，刚刚是逆时针调日期啊。好，我们把这支调走，好，逆时针调日期，好，再一次逆时针调日期，好。所以那现在我们要调2地时间，2地时间可以单独调校，你看这是厉害哦。过去的手表哈，我们过去的这款手表，这根永远都是固定不能动。现在它这款的机芯是可以动的，你看单独调开始，你看有没有可以调？哦，你可以调德国的时间、日本的时间、法国的时间、美国的时间，随便你调，可以调2地时间就对了。调完之后呢，再拉出来，它就是调什么？调时间。有没有？再调时间，那时间调完之后呢，再把它压回去，有没有？它有这样一个设计方式，所以这只手表真的好特别。那是我做了俄罗斯手表、立陶宛手表、白俄罗斯手表，所有手表里面这个表壳，它做的工最复杂的，应该就算这一只的啦。我们以我们自己的手表来比，这颗是最特别的哦。当然在外面的表店也很少看到像这种复杂的手表，所以借这个机会把这样的一个特殊表款分享给大家，希望大家会喜欢。